同学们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实话手教你制作 VR 眼镜的课程啊。那么这节课呢，实际上是我们上一节课，手柄模式分析的下半部分。那么这节课呢，我们主要是进行一下这个实际操作的这个演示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上节课我们讲到这个，使用这个 EZK 默认的手柄按键控制橙子 APP。好，我们之前是说这个手柄部分可以与橙子 APP 配合使用，但是呢不能返回，所以呢我们这节课呢也就来实验一下。开始之前呢，我们先把这个创口打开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插上这个USB 转串口，并且给这个同时给蓝牙模块供电啊，因为这两个是绑在一块儿的。好，然后我们打开，这个蓝牙模块，然后我们给它配置一下，这可能是还没有找到，OK。好，我们这样的话呢，就已经打连接成功了。这个连接成功之后，我们会发现这里还是跟之前讲课一样，有一个 fail to connect。当时我说这个问题不影响使用，然后先把它忽略了。那么这个原因到底是什么呢？这个原因实际上是我们这个蓝牙模块，它上线之后呢，它就尝试去连接之前跟它配对过的设备，就是我们的手机。所以呢，它会没连接到手机之前，会不停的通过创口打印，说我连接失败，因为我没找到这个设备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摄像头打开。看一下这个，我们这个蓝牙模块在这儿，一直在不停的这个寻找我们这个手机跟它配对，然后这里边一直是 fail to connect。那我现在把手机打开，然后把蓝牙打开。那么因为已经是配对过的，所以它会自动完成这么一个配对过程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闪烁。那么 try reconnect，OK，灯停止了，reconnected。看一下这个蓝牙标志已经变成这个连接的状态了，我们可以离近了看一下。这个蓝牙后边有两个小点表示已经连接状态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它就不再发送 fail to connect 了，这是上次课的一个小问题哈。然后呢，我们接下来继续去演示。我们现在这个重点就是这个用这个蓝牙模块控制这个橙子 VR。我们把这个 APP 先打开，调一下位置。打开之后呢，这个有一个更新啊，我们先不更新，这个也不更新。然后我们设置一下这个眼镜的模式，进来之后呢，我们要直接把它变成分屏模式，这样方便我们处理。然后点一下进入，这里面有个当前眼镜，然后你可以根据自己的眼镜去设置。然后我们这里呢是选的其他，因为你看这里边有什么暴风魔镜啊，乱七八糟各种的眼镜，包括现在主流的什么千幻小舱等等这些都有，但是我们这个因为是自己制作的，所以不在这任何一个里边。那我们就选其他，选下面这个其他，然后保存。OK，这是我的设备。保存完了之后，进来之后就是这样的。然后我们发现这是完全的 VR 模式，因为它是左右屏幕的，两边这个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戴上眼镜之后呢，就可以感受到一个这个立体的菜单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方便演示还是把它这样竖过来。啊，我们之前说过这个，我们用这个 VR 眼镜的时候呢，是需要一个选择片源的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这个默认选项是这个 3D 动画，但是我如果想看 3D 美女或者是全景视频的时候呢，怎么办呢？我就需要调节一下，左右调节一下。
好，大家稍等一下，我把这摄像头转一下，稍微，感觉不是很清晰，对一下焦。OK， 这样看着稍微好那么一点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因为啊，实际上处于这个模式的时候呢，这个手机屏幕已经是对着眼镜了，我已经操作不到它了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就需要我们这个蓝牙手柄啊派上用场了。那么我们操作蓝牙手柄的时候呢，也是通过这个按键去实现的。然后我们现在这里因为没有焊接硬件，所以我先模拟一下这个按键的这个按动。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这边有这个一串多邦线，这串多邦线是来自于这里的，就是它的这个默认的这12个按键，我连了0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就连着这几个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通过触发这个按键来调节这个 APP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视角往这边放。调一下手机屏幕，因为它已经不点亮了。实际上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模式下呢，你用手还是可以操作的，就是你用手还是可以操作的，还可以拖过来选成 3D 美女等等这些。那么，因为我们在戴上耳机的时候已经碰不到这个屏幕了，所以只能靠这个小多邦线，或者就是模拟一下我们这个。蓝牙按键的这个操作，好，我们现在就来试一下。蓝色这个是对应的第零个按键，这根蓝色的多邦线是对应第零个按键，我们把它接地，地线在这里，就我触发碰触的这里啊，这一排地嘛，我们放一下，发现没有任何反应。好，然后这边呢是对应的这个蓝色按键的这个键码又发过来了。那么实际上我们试了一下，这个蓝的和绿的其实都没反应的。我们把这个绿色按键现在给它接地，好，收到按键，我们发现这个画面还是 3D 美女，并没有发生变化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来黄色的这一个，也就是说第按键的01第二位，我们把它接地。大家注意看这个手机屏幕，哎，回到 3D 大片了，因为我连续发了好几个，如果我只触发一次的话，它就会只蹦一个格，所以我们现在用这根红色的多邦线去接地，让它返回来，快速的触一下。OK， 回到 3D 动画了。那我们再触一下全景视频，然后哎，回到刚才的 3D 美女，再往右 3D 体验。大家想这种时候是不是会非常方便的？就是说我想看什么，我就可以选择什么，然后点击确认进去。好，那我们回到这个 3D 大片吧。好，是这样的操作。好，现在问题来了，我想进 3D 大片里边怎么办呢？还是看一下这几根线，我们已经用过了四根了，就除了这两根之外，这四根已经用过是方向键。那么这两根是什么呢？是一个，这两根红色和一个棕色的，是一个红色是 turn， 棕色是这个 space， 所以我们来找一下这两根里边会有一个是确认键。我们还是一样的，把它连接到这儿接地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已经进入到这个 3D 大片里边的这个菜单了。我们看刚才已经完全不一样了。那我们这个时候还可以通过这个左右键来选择这个片源，这个是《黑夜传说：觉醒》。我没有看过这个电影，我选一个别的。OK， 这是在这个里边也是可以左右选的。那我们看这个《美国队长三》吧。这个时候还是要进行一下选中操作，还是用刚才这个按钮。这个下节课我们焊完硬件之后就方便多了，这节课只是一个演示。然后你再触发一下。再去触发一下，让它选中这个电影。好像没有收到键码。OK，
刚才是这个红色的是确定，我们来用这个红色的去触发。好，报了个错，说这个网络无连接，说明触发已经成功了。我们往上推一推，让大家看得清楚一点。我之前是用这个功夫熊猫这个电影实验的，还不错。网络无连接，我现在去检查一下网络状况，然后再回来哈。哦，是这样的，我忘了连 WiFi 了，怪不得这个数据会有问题，这没连 WiFi，这个网络肯定是有问题的。好，放在这儿。我们就这样，就选当前这个吧，也不管它是什么电影了。然后选中它，播放它，看一下。选中，OK，这已经进去了。这是《藏龙卧虎》《清明宝鉴》。那么它播放的时候呢，也是左右屏幕的，大家看，就配合我们这个眼镜来使用的这个视频格式。然后进去之后播放，再想退出我们就已经没有办法了，因为我们这六个键已经都用了啊，一个是控，两个是控制左右的，另外一个是控制选中的。啊，这个视频出了点问题，这个不要紧，不影响我们使用，我们真正使用的时候不会出现这个问题啊，这是我手机网络或者什么的问题。那么这个演示呢就是这样的，看我们 PPT，也就是说这个。默认的按键是可以部分与橙子 VR 配合使用的，然后能够选择片源播放影片，但是不能返回，也不能快进快退。啊，这刚才我们也看了。然后呢，日后我们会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。今天呢，就是跟大家演示一下，就是这个实际上，用蓝牙手柄在这个配合这个橙子 VR 使用的时候，是一个很方便的操作体验。那么左右选择等等这些，通通都可以用手柄来实现。不用拿着手机。拆下来，然后左右滑一下，然后选中，然后再放回手机，这不用这样的操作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个课程呢，就跟大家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课再见。